数一数我一共画了几个零。一个零，两个零，三个零，四个零，五个零，六个零。眼睛里面再画一些零。连接画出长鼻子，围一圈画头，画线连接手和脚，画出大耳朵。增加指甲，加上尾巴，涂上颜色。先用浅色打底，再用同色系深色在边缘叠加层次，画出草地就完成啦。那么我一共画了几个零呢？